各位观众大家好，前段时间啊，网络上面热传了一个视频，什么视频呢？就是原来中共的一位元老，中共前任的中组部的副部长，已经有100多岁的一位老先生李锐，他在回答这个记者时候谈到过习近平和他认识的习近平，以及他曾经在中组部部长这个位置上面去考察栽培习近平，他自己有对习近平有一些评价和认识。那么其中呢，他在上面也说了大实话，就说他没想到呢，习近平文化那么低，只有小学文化。那么这个视频发出来以后呢，有很多人都认为习近平一定会报复这个李锐老先生啊，甚至对他这个痛下杀手的各种说法都有。那么我认为习近平呢，他呢不至于要对这个李锐老先生呢去痛下什么杀手。因为这个了解中共历史的人知道，习近平他之所以今天能走入中共这个总书记这个地位，跟李锐对他的栽培是有绝对关系的啊。因为李锐实际上是中共在老一辈的这些元老里面，他是比较崇尚自由改革和走民主之路的，是思想比较解放的人，是跟习近平的父亲习仲勋是有同类思维的人，所以在习近平这一路的培养上，李锐是倾注了极大的心血。明确地说，在没有李锐的栽培情况下，习近平今天怎么样他都走不到今天这个地位，他省部级都不一定能到啊。为什么这样说？那我来跟大家回忆一下习近平他自己成长的这个历史。习近平在福建一共做了17年的官，习近平当年这个红卫兵之后，到清华大学呢去当了几天工农兵大学生，从这个工农兵大学生毕业以后呢，当时呢他得到他父亲的老战友对他的一个帮助，他父亲的老战友是谁呢？是时任国防部长耿彪，他到耿彪的办公室里面给耿彪去当秘书，那时候他很年轻，而那时候他没有什么积累什么政治资本，他父亲那时候的政治问题还没有完全解决。那么但是耿彪呢，他已经看出这个习近平作为老战友的孩子要给他一个培养的机会，他告诉习近平，如果你在部队继续培养的话，你将来呢是不会有太大前途的。因为耿彪非常了解部队里面当时他的整个的这个风气，军队的风气很坏，所以他倒希望这个年轻人你呢能够到地方上去历练。因为习近平过去他不是从战士成长的，他没有什么部队里面从军的经历，他清华这个工农兵学毕业以后直接到了国防部长的办公室，他基本上没有基层官兵的这种体验，所以你让他在部队里面成长，如果在机关里面做过干部，最后除了吹牛拍马那么能够爬上去，别的没有什么机会。而习近平这个家伙又没有文化，吹牛拍马包在当时包他还没有那些别的人玩得转，所以耿彪就跟他讲，你还是到乡下去干点活，到地方政府到基层去做点活，那时候呢你可能还会得历练。所以习近平他就到了什么河北省叫镇定县去当了县委书记，他当时30岁都不到。他跟栗战书的关系就是在他在河北任县委书记时候跟栗战书打下了良好的这个工作基础。因为栗战书是在河北这个镇定县旁边的一个县他们是邻县在另外一个县当县委书记，当时呢他们两人年龄都差的不多，那么经常到省里面市里面汇报开会啊，会经常在一起，有工作上的关系。这也就是说为什么习近平今天很信任栗战书，就是这么一个来源。那么习近平在河北这个镇定县这个担任了几天县委书记之后，你要想往上升的话就要换一个地方，那么换到哪里？就换到了福建。习近平在福建一共待了17年，他刚到福建的时候他还那时候只是一个就说是地市级的官员干这个职位不高，还算是中共的一个基层提拔上来，从这个县委书记刚刚提拔上来的一个干部，那时候没有进入这个被选拔到高层的这个序列。而恰好这个时候中共的元老派也就是陈云和邓小平，他们已经开始对自己整个未来的中共的这个接班梯队搞了他们的布局。他们的布局是什么？他们的布局就是说准备把权力交给我们自己的儿女按照陈云的话，权力要交给自己的儿女，因为儿女不会忘我们的祖坟。所以呢他们要求中组部呢给每家培养一个，
这个美加指的是哪一家？是指的中共建政的时候开国元勋他们家里面的子弟啊。美加至少出一个省部级。大家都知道50年代中共开国的时候，这个开国元勋有很多啊，他们的这些儿女大部分是什么？有30年代出生的，40年代出生，也就是在延安出生的人有很多啊。然后呢，是50年代进城以后娶了小老婆再生的。那么这一部分人恰好是中共这些开国元勋里面，视为掌上明珠、视为家里面比较宝贝的孩子啊。有的这个元老们，他们家的这个孩子呢，年龄都很大了，到了那个时候呢，已经没办法进入这个接班的这个梯队序列。那么只有这种呢，就是说40年代在延安时候出生的，或者是50年代建中共建政以后出生的人，这些人正好是什么？是30来岁、40来岁承上启下。那么，所以这一批人是陈云和邓小平主要培养的这个第五代接班人，那也就是习近平他们今天就走到了这个序列。因此，在李锐的回忆录里面，李锐讲过，陈云曾经给过他一份长长的名单，都是呢这个中共开国元勋家的子弟，这些人呢，陈云要求他全部把他培养到省部级以上。那么李锐呢，他当时讲嘛，他没有完全执行这个名单，他说如果他完全按照这个名单来办的话，那就没有第四代领导人，就是没有胡锦涛和温家宝他们什么事了啊，那只剩下像曾庆红这一类的啊。但是作为李锐，他的这个职位是中组部的副部长，他又不可能不执行这个邓小平和陈云的这个布局，所以呢，也同样的培养了相当一批这个中共开国元勋的子弟，那类似于我们知道的刘源啦、习近平啦、薄熙来啦、俞正声啦、李元朝啦、刘延东啦，这都是啊，这些都是他们都是中共开国领导人家的后代。那么无非就是说，各就是每一个人的父母亲啊，每一个人的父辈，在中共这个里面的这个地位有所差别而已，但基本上符合陈云和邓小平布局这个系列。那么习近平就是那个时候李锐到福建去考察他，然后把他最终提到了这个省部级。所以说习近平对李锐来讲是非常感激的。为什么这么去说？除了我刚才讲的有李锐和习近平的父亲习仲勋有共同思想和理念上相同，互相想提携一下老战友的儿女的这份私心之外，还有一个就是什么，习近平在他这个整个的成长过程中，他是知道他的父亲和邓小平的关系是极为恶劣的，而邓小平在80年代是属于中共世纪党的最高权力控制人。因此在这个情况下，如果没有李锐违背邓小平和陈云的这个指示，是帮助暗度陈仓，让习近平最终走入这个省部级这个序列，习近平是没有后来能够进入中央的机会的。在福建期间，习近平曾经在福建叫三明市，有一次呢到他们那个湖区呢去旅游，坐那个竹筏啊，顺湖区啊游上而下，坐这个竹筏，在这个游玩的过程中啊，突然有一条鲤鱼啊掉在了习近平撑的那个竹筏的那个筏子上面。为这件事呢，马上当地人就大做文章啊，说哎呦，这个鲤鱼跳龙门，几时临门啊！习近平沾沾自喜，这实际上是当地官员为了讨好他故意做的一个局，早就派渔民事先把这个鲤鱼准备好，在那个竹筏要过一个水比较弯的一个弯道，在那个地方有渔民潜在水里面，顺手一扔，那条鱼就上了这个筏。对，那么这都是属于唱戏了啊！为什么要这样做？这样做就是讨好习近平，给他讨一个彩头。大家知不知道朝鲜有一种这个叫领袖树，就很多树上都刻着伟大领袖的名字，刻着伟大领袖就是这个白头山的这个正宗血统，刻的都是主体思想。这个在朝鲜发现这个树的人得立功，结果朝鲜一共发现了20000多棵这种树啊！大家都知道这个树哪来的，这树可能是天生的吗？啊，就像习近平那个鲤鱼跳龙门一样的，他这个鲤鱼跳到龙门上以后，当时在当地马上就传为这个政坛上的佳话。习近平的这个鲤鱼跳到竹筏上以后，很快习近平的这个命运也有三级跳。2002年时候，习近平到浙江省担任了省委书记。5年以后，2007年，习近平被选为储君，到上海市担任上海市委书记，并且半年以后就进到了中央。那么2012年，大家看到了，习近平已经走入了18大，担任了中共的总书记。也就是从02年到12年，这个10年期间，每5年，习近平搞了个三级跳。那么恰好习近平他当年到这个三明
湖区里面这个竹筏上跳上了这个鲤鱼之后，预示到心里面有三级跳，所以心里面很满意。那这个都是当地被他安排的，为什么这么安排？那么这个就要从整个福建省当时官场上的情况来说了。福建大家都知道，在1994年到1999年，那么整个在福建引起最大轰动的事情是厦门的远华事情，也就是赖昌星案。赖昌星在1994年到1999年这几年期间，在整个福建省是不可一世的。赖昌星的影响已经波及了整个福建省，因为赖昌星的生意已经可以讲做到，他的石油生意已经做到了控制全国所有石油供应的来源啊。就赖昌星，那么当时在福建省那是不得了的人物。那么后来江泽民、朱镕基决定要整肃远华案，整肃整个赖昌星这个案子，准备拿赖昌星开刀的时候，这时候涉及到福建省，涉及到福建省可以几乎是来讲县以上的官员没有涉及不到的啊，那大大小小官员多了去了。在这个里面主要的官员涉及到什么？涉及到了江泽民的老本家，江泽民最信任的他的江派的这个朋友，谁？贾庆林。贾庆林当时是福建省省委书记，那时候江泽民他已经把贾庆林从福建省调走，而远华案之后，为了迅速的平息远华案，他们调来了谁呢？调来了当时时任团中央第一书记叫宋德福，把宋德福调到福建省来当省委书记。那时候习近平在福建省当省长，那么习近平就要跟宋德福去配合。宋德福这个人呢，是个官风口碑很好的人啊，他到了这个福建省以后，他是比较尊重习近平的，同时呢也不是那种个人很张狂很霸道的人，所以他跟习近平的配合算比较好。那时候习近平呢，大家都外号就叫他叫白猪啊，这个人比较蠢啊，也没有什么志向，也没有什么智慧，也没有什么能力啊，就是那么混日子。那么在远华案的时候，你说涉及不到涉及习近平呢？肯定涉及。那么江湖上还传说彭丽媛就是赖昌星帮助习近平做介绍，最终他们两个86年认识，87年结的婚啊。那么是不是赖昌星保的这门媒？那么在当时来讲，习近平他在他的那个职位上，他对赖昌星是根本就没有任何能够帮助赖昌星度过这个难关的。那时候赖昌星已经跑往加拿大，而中央直接在控制这个远华案，派宋德福来就是准备在福建省来解决好远华案之后所有的干部队伍的事。那么宋德福这个人呢，烟瘾很大啊，他呢就经常跟别人讲，这个到福建来，你们抽烟呢就我来陪，喝酒呢就习近平去陪，就习近平好个酒。那时候呢，这个宋德福呢，他到了这个福建省以后没有几年，他呢这个就得了癌症，所以宋德福很快以后得癌症死掉了。宋德福得癌症死的时候，医生是告诉这个习近平，宋德福呢他这个死呢是跟他自己这个抽烟呢酗酒呢都有很大的关系，不良的这个生活习惯。所以习近平那时候呢就感觉到这个烟啊对他有影响，那么在彭丽媛的坚决干涉下，习近平把烟戒掉了，但酒没戒掉。习近平好喝酒，到今天习近平还要喝啊，不仅要喝茅台，还要喝铁嘴茅台，喝了128万一瓶的茅台。所以这三磅来招待三磅的酒，习近平自己没少喝。为什么我说习近平不会随随便便去动李瑞的手？因为李瑞对他有知遇之恩。李瑞为什么对他有知遇之恩？这个我们要说到，就是习家和邓家他们之间的这种渊源关系。那么包括为什么这一次吴晓辉被习近平痛下杀手啊，让他这个叫什么下了地狱，这个都来源于什么父辈们之间的这个他们之间的各种关系，延续到他们自己这个子孙这一代。邓小平和习仲勋在历史上这个就皆有非常大的怨仇。中共建政以后，毛泽东为了在北京扩张他的势力，也为了他底下各派的这些势力进行各种制衡，因为毕竟见证了嘛，过去是打仗，毛泽东只要用好这些将领们就行，那么现在已经进城了，治国了，治国安邦就要有一帮将才，有一帮良才，能够对这个整个国家的这个国对国的国政治理要有一定能干的。所以毛泽东呢选了一个叫做五虎进京啊，那么主要就是什么，是高岗、邓子恢、邓小平、这个姚颂石和习仲勋，这五个人分别被毛泽东从各大局抽到北京以后，在中央里面担任中央级的官员。邓小平当时担任的是副总理，
而西北局的这个书记就是习仲勋，他当时担任的是中宣部部长，他们在中央里面当时的地位差不多，但是习仲勋他比邓小平年龄要年轻将近10岁啊，而且习仲勋因为是陕北根据地出来的，他有陕北整个根据地里面主要的领袖的这种声望，所以说习仲勋实际上毛泽东在当时是比较看重的，因为在这一批官员里面，习仲勋是比较年轻的啊，也属于叫年轻有为。当然，毛泽东最主要调这些人进京呢，是利用高岗来制约刘少奇，因为毛泽东他已经感觉到刘少奇的权力在膨胀啊，那时候呢。中央已经明确刘少奇就是接班人，所以刘少奇是接班人，另外几个人虽然不能接班，但是这些人要辅佐刘少奇来治理国政。而毛泽东调这些人进京的目的，不打的辅佐的这个口号，是到毛泽东是让他们来平衡刘少奇的权力，所以毛泽东是让高岗来不断地去挤压刘少奇的权力空间。那么高岗他得到毛泽东信任以后，他到了北京以后，他马上就开始把他自己的这个权力就运用起来，很多时候他在排挤刘少奇。那么他在排挤刘少奇的时候，刘少奇肯定是不满的啊。同时呢，高岗靠他自己个人的能力，他一个人要想整个去把这个刘少奇踩下去，他还有很大的困难。因为什么？高岗那时候只是中央人民政府副主席，刘少奇那时候是除了有毛泽东的接班人之誉，就变成了后来就变成了储君嘛，啊，这个很多党的领导人，军队的领导人都要讨好刘少奇嘛，储君嘛，毛泽东一旦有个闪失，那就刘少奇上了。在这种情况下，所以说刘少奇在党内的地位，在国家这个各个部委之间，刘少奇的威望都是很高的，一点不比毛泽东差。因为毛泽东建政以后，除了搞斗争，除了玩女人，他不干点什么正事儿。那么高岗他深知他的这个权力，要对付刘少奇还有很大的这个弱项，所以他就拉拢谁呢？他看来看去进京的这几个人里面啊，姚素石还有邓小平是可以利用的。他觉得姚素石和邓小平和他之间如果互相配合的话，是扳得倒刘少奇，是至少在毛泽东的支持下，是可以让高岗迅速的替代刘少奇地位的。所以高岗他就联合了邓小平，但是高岗千算万算，他没有想到邓小平是个恶人。邓小平在高岗拉拢他以后，邓小平把所有高岗和他之间谈的怎么样去包装，怎么样联合，怎么样耍这些阴谋诡计的这些事，通通把他告诉了毛泽东。毛泽东就感觉到高岗这个人他不简单，因为毛泽东本来用高岗是让他制约刘少奇的权利，但是他没想到高岗能够去把邓小平和姚素石都拉起来以后，他们神形成的联盟不仅仅是替代刘少奇啊，毛泽东直接想到你们会替代我啊。所以老毛到那个时候他是不能容忍任何人做大，或任何人在他之外还拥有这个运作权力的能力的。老毛毫不犹豫把高岗就打掉，因为他觉得高岗有野心。所以老毛打了高岗这件事情之后，是认为邓小平是立功的。在整个高岗事件时候，邓小平他变成了毛泽东的宠臣，他一下子就让毛泽东对他有了信任。所以高岗事件发生以后，邓小平很快在1956年时候就升任到中央的政治局常委，兼任了中共党内的总书记。那时候的总书记他实际上是一个属于办公机构，是属于就书记处为给毛泽东办公的啊，他不算什么很高的这个领导地位，他只是一个实际工作的一个部门，但是他所有的东西都直接对毛泽东负责啊，毛泽东是主席嘛啊，所以整个书记处在邓小平的领导下。那么邓小平掌握了书记处以后，实际上就掌握什么？整个党内里面运作的所有的权力机构。邓担任这个总书记以后，他很快就要削弱那些对他权力上有制约的人。他第一个就瞄准了习仲勋，因为习仲勋是西北局来的干部。而西北的干部当时由于中央红军从整个长征到达延安的时候，是完全是西北老区给予中央红军各种接待和安置，使得红军在陕北有了得以喘息，然后经过所谓的这个8年抗战以后，然后这个中共在延安做到了。因此西北整个西北的干部对中共他整个这个政权和他这个政党的这个建设和政党的这个组织机构是有天大的功劳的，而这部分人里面最首要的这个官员是习仲勋。那个时候恰好
有这个原来西北的干部写了这么一本小说，叫《刘志丹》，歌颂整个西北这个当时西北最高的领袖，那么早就死掉的刘志丹。那么邓小平就到毛泽东面前就上了这个习仲勋的烂药，就告诉他，整个刘志丹这个小说是习仲勋策划出来的，他们歌颂刘志丹的这个政权，歌颂刘志丹的功绩，实际上就是抹杀你毛泽东的功绩，实际上就告诉刘志丹，他本来成为陕北人民的好领袖，是你毛泽东来了以后你替代了刘志丹，因此很多人怀疑刘志丹的死跟你老毛有关系吗？老毛他一听这个话，老毛再去把那个书一翻，在老毛把他的后灰学，把他的计谋学，把他一学，老毛一看，果真还是邓矮子这家伙机灵，原来习仲勋还有这份念想啊，所以把习仲勋打掉。毛泽东在党中央的高层会议上，他讲有这么知名的一句话，叫做利用小说进行反党是新时代的一大发明，他这个小说指的就是刘志丹这本小说。那么习仲勋就被打为反党集团的总头目，在1962年的时候他已经是反党组织的反革命级分子，所以说习近平他动不动要消灭这个反革命，消灭那个反革命，他父亲就是被共产党首先打为反革命的，跟我吴建民一个待遇啊，他父亲是当时是反革命集团主犯，我吴建民也是反革命集团主犯，我跟习近平的父亲习仲勋是同一个待遇，同一个罪名啊，这个判的刑呢，习仲勋判的刑呢比我判的还重一点啊，不是后来文革习仲勋的朋友就死在监狱里面，习仲勋在监狱里面是装疯卖傻的，是完全装傻装疯子啊，是靠装疯卖傻度过了他的余生，因为他知道共产党的监狱不是你随随便便能出得去的，不靠装疯卖傻你是活不下来的。那么到了1962年，习仲勋已经完全成为共产党的反党集团头子的时候，那么这时候习近平是什么？习近平这时候就是狗崽子。那时候习近平多大？习近平是1953年生的，他父亲1962年被打倒，他当时只有9岁啊。这9岁的那个孩子就突然就变成了狗崽子，你说他什么在北京大院里面成长了，什么在北京跟这些干部子弟有什么纨绔之风了，他什么也没有。他那个时候，他9岁的孩子，那时候他可能连书本都没摸上。他父亲被打倒以后，他全家就到农村里面下放劳动了，然后习近平很快就被送到少管所去当少年反革命犯了。这就是习近平成长的经历。那么邓小平对习仲勋不容，是因为他觊觎习仲勋，第一个比他思想正派，第二个习仲勋在陕北干部中口碑很好，第三个最重要是毛泽东信任习仲勋，习仲勋还比他邓小平小10岁，年轻10岁，这中共开国元勋里面年轻10岁是不得了的资本啊！就胡耀邦后来为什么当上总书记啊？就是因为胡耀邦年轻嘛，啊，胡耀邦跟他们一样，跟中共的一个开国元老一样，都有革命功勋，都是属于中共创国的这个功臣啊。但是胡耀邦是红脚鬼出身，他很年轻啊。由于他年轻，他所以被推上总书记这个岗位，是属于在当时大家众望所归的嘛。那习仲勋也有这个优势啊，他比邓小平年轻了将近10岁啊。所以在这种情况下，邓小平他把习仲勋视为眼中钉了，尤其是高岗事件，他不让碰的。那么这以后知道所谓粉碎四人帮，搞文革之后要拨乱反正了，而拨乱反正的这个时候，文革结束了，包括叶剑英、华国锋、胡耀邦都坚决支持，首先要给习仲勋彻底平反。但是邓小平和陈云坚决不同意，因为什么？他们强调就是，如果习仲勋平反，就会涉及到高岗的问题，而高岗这个案子不能翻啊，我们一定要把高岗压死，因为高岗整个案子都是当年邓小平和陈云他们一手制造的，是他们把这个案子制造好了以后，得到毛泽东的首肯以后，然后把高岗定为中共建政以后第一号这个党内的反党集团。所以高岗的案子邓小平不想翻，那么既然要把高岗压死，习仲勋就要压死，所以说文革结束以后，这个习仲勋的案子没有马上翻过来。1978年邓小平已经实际开始掌权了，他要求习仲勋要跟邓小平保持一致，要能够在跟邓小平保持一致的情况下，可以跟习仲勋出来重新工作的机会。那习仲勋肯定是愿意啊，我跟你邓小平保持一致就好了。那么保持一致以后，邓小平仍然不同意他到北京。1978年当时做出了习仲勋可以到广东去工作，但是并没有在政治上对习仲勋进行完全的这个平反，一直到1980年才做出了中央才正式做出了对习仲勋完全平反，
习仲勋可以进北京的这么一个决定。所以说习仲勋之所以到80年能进北京，是在于他78年到80年这两年期间，他在广东工作什么，邓小平的时候想在广东推行改革开放，搞深圳特区，而搞深圳特区恰好是符合习仲勋这种解放思想和能够快速地启动经济发展的这种想法。所以习仲勋在整个广东首先这个开始特区建设里面最主要的党内的这个推手，那么跟邓小平当时想搞个改革开放的思想呢是一致的，所以在这一点上工作上来讲他们是配合的。因此邓小平认为习仲勋至少是在这方面已经跟他保持一致了，所以到1980年的时候习仲勋才允许他回到北京。那么习仲勋回到北京以后，那时候邓小平他搞了一个什么叫中部委，他要把中央原来的老干部全部送到顾问委员会里面去，把他们从现任职务上退出来，然后把他自己想栽培的年轻干部放到整个现任上，这些现任干部都为邓小平马首是瞻，而原来的老干部给你们弄个中部委呢，给你们保留一个政治待遇，让你们平时呢开开会发发牢骚，然后说说话，但是不给你们实际权利了。那么在80年代，这个中部委这个和中纪委他的这个设立都是为了什么？为了他们这个组织上的过渡，因为大部分的这些官员都是中共建政以后被毛泽东通过文革全部打倒了。文革之后，这些老干部要求平反，要求复出，那又不能不给老干部待遇，但是确实是没有那么职位给你们安排。为什么？因为这些老干部第一是年龄大了，第二个他们在台上他们会搞打击报复，因为中共就是这个邪恶的机器嘛。哪一个人掌权以后，首先就要报复自己曾经对自己这个陷害过或对自己有私仇的人。那么，如果是整个国家所有的各个机构都是干这个事儿的话，那没办法把国家带着往前面发展了。所以当时就是说，这些老干部给你们待遇，也给你们这个政治权利，但是呢，不能够让你们呢再有组织上的权利，所以把老干部全部弄到中部委去了。那么习仲勋进京也是进了中部委啊，到中部委作为一个常委。那么中部委邓小平自己当主任，中纪委让陈云举当书记，把这个所有国家和党内的这些任县级的职位就调整出来给了胡耀邦、赵紫阳这类人，让这些人开始这个推进国家的改革开放。那么当然了，我讲过80年代是中共建政那么10年中最好的10年，是思想解放最好的10年，也是这个时候全国一心上下都希望把国家推向进步的时候。那么很快发生了什么？发生了叫所谓资产阶级自由化，就是学生们要求改革，要求在思想理论上不仅仅是搞经济体制改革，还要做政治体制改革。那么在政治体制改革时候，不可避免的就对当时中共所设定的这些所有固步自封能够停滞不前的这些政治制度给予冲击。一旦政治体制改革，首先是反专制要自由，反对这个舆论限制，要求每一个人有舆论空间，有结社的空间，要放开报禁，要放开党禁，要是推动社会往前进步，这是政治体制改革最基本的要素嘛。而这件事情学生们首先带头做起，所以86年发生了这个当时的86学潮，以当时在安徽的中国科技大学以这个为主要导火线。那么这个安徽中国科大的这件事情以后很快波及到北京，邓小平慌了，他觉得不能这样搞，你们这一搞的话有可能让我们这个执政党的地位不保，现在政治体制改革的这个步子太快，不能搞政治体制改革。而且邓小平认为胡耀邦不听他的话，他认为是胡耀邦在这个事里面做了推手，所以说这些老人们就首先在党组织的会议上先批判胡耀邦，要营造一个胡耀邦工作不利的这种氛围。因此在党小组会议上面他们就准备决定要把胡耀邦的职位拿掉。那么在这次会议上面习仲勋就参加了，当时是王震啊、李先亮啊、这个杨尚昆啊、陈云啊，这些人都在。习仲勋很生气，习仲勋说：“你们怎么能这样干呢？一个党小组一个老干部的生活会上面，怎么能就决定党的总书记的这个去留呢？啊，这个政治局和政治局常委的事情，我们怎么能随意伸手干涉呢？这太不正常了吧！原来文革你们就是搞一个中央文革小组，就可以把所有的这个法律上承认的、党章里面承认的各个领导人就拿掉了。你们今年搞这个党小组，不还是这个道理吗？”那么整个习仲勋在这件事呢，他就表达了他自己对当时党内生活不正常的不满。到了89年64的时候，那么有相当一批中共的元老和中共军队里面的这个高级将领们是支持学生的，习仲勋就是支持和理解学生之一。他也多次强调过绝对反对戒严部队进京，绝对反对动用军队跟对学生进行开枪，绝对反对
中央用这种粗暴的方式去跟学生们进行对话。所以整个六四之后，当时有相当的学生到习仲勋家门口跟习仲勋做对话和交流，也得到习仲勋对他们的很多的这些安抚。习仲勋也表示他在中央的各种会议上面都强调，绝不能就说对学生们用武力解决，一定要考虑到学生们的爱国行为。所以在这个八九六四上面，习仲勋是支持和理解学生的。那么六四不管你习仲勋怎么想，邓小平他有这个军权，他已经调动军队在北京进行大开杀戒，所以说最终用坦克车和机关枪去解决了六四。那么这个之后，所有当时支持学生理解学生这些人，邓小平分别整肃，只不过他这种整肃不是都像赵紫阳那样，赵紫阳他是直接给他政治上组织上做出了这个做出了明确的决定啊，对赵紫阳说他犯了这个支持动乱的错误，解除了党的总书记，然后把他软禁在富强胡同。那么习仲勋就直接跟你到南方去休养啊，让他到广东深圳直接去疗养，不要再在北京。整个习仲勋和邓小平之间的矛盾是可以讲相当尖锐的，而那个时候在他们这个尖锐的矛盾之下，习近平他是非常清楚的，但是他要夹着尾巴做人。为什么？他是希望往上爬，他是希望有机会。那只是邓小平死得早，邓小平死得晚一点，习近平是绝对接不到这个班的。习仲勋从八九年被外放到广东去所谓休养，一直到1999年中共建政50周年的时候才允许他重新回到北京，那时候邓小平已经死掉了。而习仲勋在广东休养期间，1992年邓小平曾经南巡，南巡的重点地方是深圳，他到深圳所住的那个他的那个庄园和宾馆，那么习仲勋也在那休养。在这个邓小平到来之前，所谓的有关部门赶紧安排习仲勋到别的什么珠海啊什么地方去视察了，实际上就是岔开他们，因为知道他们两人不和嘛。那么我讲这个历史是告诉大家，习家和邓家在历史上是关系非常不和睦的，邓家始终是踩压习家，从50年代一直到80年代，习他们整个他父亲和他这一辈都被邓家压得喘不过气来。所以那是因为邓死得早，邓如果死得晚一点，习近平是接不到班。但是习近平他很清楚他父亲和他自己这个家族在邓小平的这个压制下，他自己家里面的这个政治生长空间，他这个表面上当个白猪一样的这个装疯卖傻啊，实际上他内心里面一心要往上爬，他对邓小平家族里面是点头哈腰，是为什么？为了他自己能够升官发财，这符合共产党所有官员里面一贯的特性，就是没有气节，没有是非，只要升官发财。他尽管他知道压制他的都是他们家庭里面的杀父仇人，或者对他们家庭里面制造他们家里面整个他父亲那么多年的痛苦，他父亲在劳改营里面去装疯卖傻都是邓小平制造的，但是他不敢跟邓说一个字，因为他知道嘛，还要借助邓的势力往上爬。所以习近平他即使当了总书记以后，他仍然是忘乎所以的，他从来没有想过他整个这一生的他的这个运作是在他父亲付出了无数的鲜血眼泪和他父亲付出了无数的痛苦情况下，习近平今天走到这一步的。因为共产党就是只要党性不要人性的，根本没有想过自己当年父亲为他付出了多少代价。为什么习近平他自己的兄弟姐妹都在海外啊？那是习仲勋他当刚刚官复原职在广东任职的时候，那时候是78年到80年期间，习仲勋他接触的最多的是港澳台商，通过这些人他了解了整个外部世界，了解了整个世界的文明，所以他跟他的儿女讲，你们还是早一点到国外去吧，到国外也不代表没有机会爱国，因为你在国内共产党这个政权随时可以整肃到你，随时可以对你进行清算。几十年来共产党的历史习仲勋看得很清楚，所以他把他的儿女基本上都送到了国外，只留那个这个看上去呆乎乎的啊，这个要跟着共产党混的那么一个习近平啊。当然了，习仲勋谁也没想到他这个儿子居然有一天成为了党的总书记。所以习近平他当这个党的总书记是他蠢的结果啊！如果他很聪明，他很精明，他可能就当不了这个总书记了，是所以说是他的蠢的结果。他真的以为自己就是千年明君，他真的认为他自己可以终身制，他真的以为他自己可以挽救这个中共这个党啊，所以他看待苏联整个苏共这个党倒台之后，他说整个苏共党员无一人是男儿，没有一个人敢站出来维护那个党，他
他认为对人民开枪、对人民镇压，这才叫是男儿。挽救苏共这个残暴的、这个专制的和维护的共产党血腥统治的政党，他认为那才是男儿。所以说，习近平他要走的这样的路。那么，恰好习近平的蠢，刺激了他自己的个人膨胀。他真以为自己可以千秋万代把共产党引向这个，他真以为他自己可以把共产党引向千秋万代。他真以为自己是千年明君，他真以为自己是马克思第二，他是新时代的马克思。所以在他自己完全在陶醉在自己膨胀的权力和自己晕晕乎乎正做的这个所谓庆丰大帝的时候，出现了川普。你觉得川普的智慧和习近平一样吗？川普很清楚，习近平的愚蠢正是铲除共产主义时候的机会。那么今天上帝给了我们这个川普，我们相信川普绝对是有这样的智慧的。为什么我说川普有这样的智慧？你看中信的问题，前两天说川普发推文说是这个川普准备帮助中信了，准备帮助习近平了，结果没两天这个三方翻脸了，而三方翻脸了，川普也就翻脸了。川普马上就说没那么回事，谁说我要帮中信啊？啊，川普就是一个不按常理出牌的人。那么你三方能翻脸，川普凭什么不能翻脸啊？流氓和文明交涉，每一次都是流氓赢，因为文明呢它是有底线的，流氓没底线。三方没有底线，你凭什么叫人家川普有底线？川普也可以跟你这样干。所以川普他一口否认没有帮过中信，而且美国要坚持对整个朝核和对中国中信这个制裁的道路。这一次这个三方翻脸是因为美国和韩国搞了一次军演，这个军演里面有一个很大的看点，什么是这个一个无人机的出现，而这个无人机干什么？它实际上是做定点斩首的。美国一直在训练对三方怎么样进行定点斩首，而且呢不想去伤及呢无辜的朝鲜的其他的平民，所以三方他很恼火，就是你整个美国韩国你所有的训练的内容你就是针对我三方一个人的啊。那么也就是说三方就想到美国他是做好了要对三方进行定点斩首的这个准备的，所以三方他就突然宣布要终止了朝鲜和韩国的一个高级会晤，同时放出狠话来威胁，就是什么？他可能取消跟川普的新加坡会面。三方他在这一次他完全是又施展了一次他父亲和他自己前面用过的这个顾忌啊，就宣布我们啊关闭这个核设施，我们开始马上契合了。但是他这个所谓的宣布这个契合都是他自己单方面说的，他一会儿说什么丰西里的这个核试验场关闭了啊，这个你讲的这东西得到美国专家验证了吗？你讲的都不是白宫要求的全面的不可逆的全面契合，不仅是从核材料上去，不仅是核弹头和 核武器的分离，而且还是什么所谓的核专家要从朝鲜，要从整个朝鲜离开，美国不看你怎么说的，只看你怎么做。美国白宫的国家安全顾问波尔顿他已经明确讲过，不仅仅三方是要把核全部弃掉，而且对整个这个三方所掌握的大规模的生化武器全部要进行拆解。核武器这个拆解是拆解到哪里？核武器整个拆下来以后是要运到美国的啊，就是在美国直接见证下完全全部销毁，这才叫销毁。第二个，所有跟制造核武器里面的专家全部要离开朝鲜，一个都不能留在朝鲜啊，所以说美国这一招是很厉害的，对三方的这个整个的这个摧毁和整个这个契合，它不是简简单单两个契合两个字，它是完全让你不可逆不可再生，没有专家没有原材料，现有的东西要运到美国，在美国监督的情况下，在美国指定的地点进行销毁，然后整个在朝鲜找不到一点核分子，就一个核分子都不能存在，也不可以有再有任何核材料运往朝鲜，同时所有的朝鲜的这个原来制造核武的专家必须要离境朝鲜，至于是安放到哪一个国家去，是都到韩国去还是第三方国家，让这些专家们选择，也就是跟核制造有关的所有的技术人员专家人员一个都不能在朝鲜继续生活。美国这都是狠招啊，美国的这一系列做法它绝不仅仅是心血来潮，是川普多年前他对中国整个和美国的贸易问题，对三方他自己的这种核威胁问题，川普老早就有明确的认识。他在年轻的时候有一个访谈，他就专门谈过整个美国和对世界和其他国家一些不公平的贸易，他要怎么去拆毁这些贸易壁垒。那么所以今天这个美国对中国的贸易制裁完全就体现了川普当年的思维。对于朝鲜契合的问题，我们已经越来越清晰地看到川普他和美国前面的几个总统完全的不同，
他更是要开展一个叫里程碑意义的谈判。金正恩基本上是没有花招可玩的，美朝峰会要么如期举行，三胖你要么按照川普给你制定的时间表去做，你要么就等待着川普对你无情的打击，绝对没有什么如果可言，没有三胖才可以再做选择的。川普就在前两天跟北约的这个秘书长进行了一个谈话，他在这个谈话里面已经对中国的这一次赴美的谈判已经给了一个定调，他完全不看好这个中国刘鹤带领的中方的这些高级官员到美国来的谈判，他认为整个中国整个世界贸易经济的冲击，不遵守 WTO 的条约，能够一而再再而三的违背信誉，那原因是什么？川普给他定论是什么？是被惯坏了，是被美国前几任总统把中国惯坏了，是被欧盟把中国惯坏了，是被日韩把中国惯坏了，所以说已经惯坏了的中国让他们现在能够幡然悔悟没那么简单，因此严厉的制裁是川普摧毁共产主义最重要的一个手段和方法。 We had nobody representing us and now you have somebody that's very good at this stuff, me, representing usAnd China has taken out hundreds of billions of dollars a year from the United States. And I explained to President Xi, we can't do that anymore. We just can't do that anymore. It's a much different situation. But with all the years and all the years that you've covered, trade and nations and wars and everything else, you've never seen people come over from China to work on a trade deal. Now, will that be successful? I tend to doubt it.The reason I doubt it is because China's become very spoiled. The European Union has become very spoiled. Other countries have become very spoiled. 那么川普是个很聪明的人，他不会在嘴巴上高喊着我要摧毁你共产主义，我要消灭你习近平。川普嘴巴上讲的是跟你习近平做朋友，跟你中国要交好，要不能让你中国的工人下岗，不能让中国的老百姓受难。但是实际上川普做的都是每一步是步步紧逼，让你中共在美国的贸易制裁下喘不过气来，最终等你如果兑现美国开出的这个单子的所有的盟约的话，那么也就是中共你就等着灭亡啊！你看看中共今天谈判的这个阵势，和当年这个辛丑条约，整个李鸿章跟这个世界各国列强谈判的这个里面何其相似啊！那么所谓的辛丑条约，它叫到你中国来，它是让你中国进行改革开放，所有对中国过去的殖民侵略，它都是把中国要从野蛮把它拉向文明，要把中国从贫穷拉向富裕，要把中国这个闭关锁国把它变成改革开放。我们过去所受到中共的教育，都认为这些所谓不平等条约，这些所有的外国列强进入中国都是来欺压老百姓的。你去看看所有的外国列强到中国来，他们最终做的一件事是什么？是把你们从野蛮中解除出来，让你们走向文明。香港是活生生的例子，如果不是香港当时割让给英国，不是英国人去殖民香港那么长时间，有这么一个东方民族吗？而香港回归中国二十年，你看看把一个本来文明的香港，一个世界金融都城的一个香港，现在变成了什么？现在变成了死港富港。所以说究竟是文明征服野蛮，还是野蛮征服文明，这个答案是不言而喻的。今天川普对中共的所有做法都是要把中国从愚昧中解放出来，能不能做到，那不仅是川普在努力，更要我们自己去努力啊。今天的节目就跟大家讲到这里，谢谢大家。